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各种解说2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、解文说理，好朋友来，各种叫你研究一个啊，早前台语歌的歌词、艺术学问的所在。咱知影讲，较早1960年代，真侪拢日本歌、日本剧改的台语词。啊，文学捌唱一版《落叶诗舞》，郭金发原来另外捌唱一版。不过郭金发这版歌词是刘达雄写，内底字句真艺术，真打动人。你甲听看觅，见面歌词讲为民消散，身躯被酒害，男性可怜，女大诉悲哀。过去的春梦永远不再来，深更的秋风荡令阮心内。是啦，因为种种的原因，咱两个甜蜜的恋梦有头无尾，无才调，行到久久长长，会当相处迄款的境界。毋则讲我只有耳达抱咧，世界流浪，感叹一个讲过去的春梦永远不再来。敢若听歌名《落叶诗舞》，日本歌的歌名就是安尼哦。伊表明一个感情失落的人，深更的秋风吹过来，毋是敢若闪着我的面尔，是荡令阮心内。刘达雄先生甲郭金发两个是做兵熟识的兵仔伴。郭金发老师迄当阵一直望讲找一个较贤写歌词的，毋则引进伊入去电塔唱片发挥，写佚佗人的目屎，写最后一封信，写生命的太阳，写爱你不绝，写这条落叶诗舞，拢真好听的字句。搁来另外一拍的歌词，讲黑暗的街巷，冷淡小地房，无聊弹起吉他目眶红，雨水若降落，无情会愈多，运命像落叶。何处是归宿？是啦，在流浪人的眼内，雨落落来，黑暗的街巷，眼前前途完全找无光明，冷淡小地房。咱知老辈咧讲的地房，就是家己厅。啊，我是走唱的人，弹起吉他，目眶红。我咧思念，就是当初时我上届羡慕心肝内迄个人。